大家好，我是 Ted。距离上一支也是本频道第一支影片，已经是去年的事情，也不是说特别忙没时间拍，就是少了一点动力与信心。加上这中间刚好经历我人生第一次买房，很多事情要跑来跑去很累，导致搬家之后整个开始享受。简单来说就是懒惰，所以都是以比较轻松的短影音为主，不知不觉又拖到现在，差一点都要比我家的猫过得还爽。接下来聊聊影片的主题吧，最主要是想分享一下过年前组的电脑和失心疯买的 OLED 电竞萤幕，加上一点点简单的效能测试与感想。先来聊聊为什么会想要组电脑。我在出社会后，因为是在笔电代工厂工作，所以一直来都是用笔电，不知不觉成了习惯。应该说是我没有什么吃电脑效能的工作，所以笔电一直来都可以满足我的需求。一直到前阵子某天深夜睡不着，脑中突然有个声音在问我多久没有组电脑了。仔细想想，最后一次组电脑应该是7、8年前，那时候跟朋友搞了一个游戏工作室，从淘宝买了洋垃圾零件回来自己组装，准备要从游戏好好赚一笔。那时候流行游戏挂机打币来卖玩家，那你问我有没有赚钱？呵呵，别提了。所以简单来说，就是因为脑中的声音让我有组电脑的冲动，绝对不是什么虚荣心作祟。主机的零组件后来报价是14万左右，多亏这个价格让我可以吃泡面好几个月。在介绍规格之前，先说一下我的组装理念，是想要尽量以白色为基底，所以零件能白我就白，个人偏好这种简单的感觉。CPU 部分当然是毫无悬念的直上 i9-14900K， 不知道是太久没有组电脑还是怎样，当下拿到包装感觉很精美，打开后还是晶圆外形，让我有点惊艳。显卡则是直上4090，选的是华硕 ROG Strix 4090 OC 潮净白。在刚拿到卡的时候，打开吓一跳，显卡真的有够巨，都已经是我半条手背的长度，宽度更是不用说，只有巨可以形容。再来是主机板，选了华硕 ROG Strix Z790A Gaming WiFi 2这张，除了是张白色面积较大的主板外，还有充足的 I/O， 且特别要提的是 WiFi 网卡安装的方式实在太方便，只要插进去不用旋转就安装好了。记忆体部分是支起 Trident Z5 RGB 换风级 DDR5 32G×2， 总共64G，搭配 Intel XMP 3.0 技术，可以建超频到6400MHz， 不管是容量或速度，对我来说已经够用。SSD 则是没有特别喜好的品牌，就以我的目标容量 2TB 下去挑，最后是选择 XPG S70 Pro， 容量与读写速度都可以满足我的需求。再来是电工，选了华硕 ROG Thor 2 1200瓦，侧面还有 OLED 面板可以及时监控目前瓦数，不过这颗电工算是个败笔，没有选得很好，后面再来说。最后水冷跟机壳都是选择 N 节，水冷型号是 Kraken 360 RGB， 有 1.54 寸液晶水冷头可以显示相关资讯，还有7年保固。机壳型号是 H7 Elite， 全白加上玻璃侧透，非常符合我的组装理念啊。对了，前面有提到我也有换萤幕，这次入手的是华硕 ROG PG34 WCDM， 一台34寸 800R 曲面超宽 OLED 电竞萤幕，有240Hz 更新率和 0.03 毫秒反应时间，完全够我用。当时刚推出不久，罚站屋刚好在做活动，所以就入手了，但刚拿到时也有一些小问题，后面心得感想再来说。按理来说，接下来进入组装环节，但先跟大家说声抱歉，因为太久没有组电脑，所以拿到电脑零件的时候很兴奋，导致组装时没有拍下什么照片或影片，只有零星几张照片可以跟大家分享。先说一下，画面中的不是我齁，是我一个也热爱电脑的朋友，听到我要组电脑，自愿过来帮忙，也因为多个人手，所以组装加测试的时间很快，也庆幸最后并没有出现什么问题，顺利的开机。前面有提到，这一次组装是以白色为基底，除了零件尽量挑白色外，也把光害的颜色同步成白光。个人比较喜欢这种简单干净的感觉。不过因为我的电脑桌空间不是很大，所以懒得移动主机来拍，前方和另外一边就无法展示给大家看了。反正整体大概就像影片这样。这边整理一下完整菜单给大家参考，我也会同步放在下方资讯栏。接下来就来分享简单的效能测试，这些数据是在 Intel Baseline Profile 发生之前，大家参考参考就好。首先用 IDA64 加分 Mark 进行双烤半小时， CPU 温度维持在97度左右， Package 功耗则是在250瓦左右。很明显这颗水冷并无法完全压制住这种极端情况，但我相信大部分的使用情境并不会是这样。再来是显卡温度部分，大约维持在69度左右，
但功耗已经来到440瓦，除了外观有够巨外，也是一张吃电怪兽。再用 Cinebench 2024测一下 CPU 渲染跑分 ，i9-14900K 在多核获得2168分与单核131分的表现，有这种效能基本上已经足够应付绝大部分的需求。机体部分我简单测试一下，在开启 Intel XMP 3.0 一键超频后，读写速度都有100GB 左右，延迟则是64奈秒，相当的不错。再来是用 3D Mark 进行压力测试，这边我测试 Time Spy、Time Spy Extreme 与 Speedway 3种，分别跑出 99.6、98.8、99.1， 但这样的规格跑出这样的分数并不意外，可以说是意料之中。跑分部分 Time Spy 有 37,869 分， Time Spy Extreme 有 19,805 分， Speedway 则是 10,192 分，表现完全没有问题。再来简单进行游戏测试，不过先打预防针，我的游戏不多，所以只能测试2款。首先是 CS2， 你也知道的，免费加上热门，所以就在我测试名单内。但游戏内画质效能设定我没有记起来，反正 FPS 大概在225左右，显卡温度则是在大约50度，非常的凉爽。下一款游戏是2077，用内建效能测试来跑。说实话，我还没有认真玩过这款游戏，当初趁特价的时候买的，结果根本没有时间好好玩，跑内建测试的时间比我玩的时间还长。先来看看相关测试数据吧。整个过程显卡温度大约在65度，功耗则是来到365瓦左右， FPS 则是有175到180左右，最后跑出来平均 FPS 是 179.49， 最高有203，最低则是只有155。最后我也测了 PC Mark 10，来看看这台主机针对办公室应用场景可以拿到多少分。最后总分来到 14,490 分，这是一个相当高的分数。虽然我觉得这个测试没有什么意义，毕竟这样高规格的电脑一定可以应付办公室的需求，但我还是想跑跑看。影片差不多接近尾声，在说一些缺点之前，先来分享一下自己的使用心得。其实我平常使用情境吃高效能的工作并不多，基本上都是处于效能过剩的情况。一般情况下都是轻度的看看影片或是浏览网页，比较吃效能的使用情境就只剩下玩游戏或者是影片剪辑的时候。所以你问我为什么要组这台让我吃泡面好几个月的电脑，我想应该就是圆一个小时候的梦。以前在组电脑时总是考虑一大堆，总要追求最高 CP 值，喜欢的超出预算，不喜欢的很难看，到最后煮出来的根本不是自己想要的，只能勉强接受。现在自己有能力了，可以不用考虑这么多。虽然目前使用情境 99% 都让主机处于效能过剩，但可以圆个小时候的梦就是舒服。不知道有没有观众跟我一样？最后的最后，来说一下前面有提到的萤幕和电工小问题。首先是萤幕，在吐槽之前先称赞一下，不得不说 OLED 萤幕用起来真的很舒服，该亮就亮，该暗就暗，在视觉体验上真的是一大享受。但在刚拿到萤幕时，马上就发现开启 HDR 会有问题，主要是颜色跑掉，视窗也会有明显暗影。一开始回报客服时，因为无法解决问题，还请我跟原购买处进行维修或换货，也就是罚站屋。正当我嫌麻烦想说算了的时候，刚刚跟我沟通的客服主动寄信跟我联络，要我先暂时不要联络原购买处，需要先给相关单位确认。那时候我心想，一开始不是这样做就好了吗？后来也帮忙做了一些实验，最后华硕出了一版韧体请我试试看，最终是有修正开启 HDR 后的相关问题。不过马上又发现有其他延伸问题，就是当你用 Type A to Type B 的线材连接萤幕和电脑后，会出现 USB 装置无法识别讯息。虽然不影响萤幕 Hub 功能，但当下还是决定回报客服。中间卡到过年时间，所以一直拖到年后才有后续动作。原本是说会再出一版韧体修正，最后是确认说这是属于正常现象。当然我身为一个优良的使用者，我当然就相信并且算了。如果有跟我用一样相同萤幕型号的观众，可以留言告诉我是不是有相同的问题。再来是 OLED 最大的缺点，萤幕烙印。我在使用没多久后就发现出现萤幕烙印，因为我自己的使用习惯并不会把视窗开到最大，就像画面这样的大小。如果你有注意到画面左上角有资源回收桶，因为长时间没有变化，所以就出现烙印。但好在华硕有出一套软体工具，叫做 Display Widget Center， 只要进入 OLED Care进行像素清理，就可以消除萤幕烙印。最后是 Power 部分，并不是产品有问题，而是我自己没有考虑周全。前面有说
这个 Power 侧面有 OLED 面板可以显示目前电脑使用瓦数，但因为我选的机壳 Power 槽完全密闭，所以根本看不到这块 OLED 面板，有点小可惜。这是我自己的问题，就怪我当初不细心，并没有考虑到这情况，就只能等未来换机壳或 Power 时才能解决这个小问题。以上就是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内容。虽然组电脑已经是过年前的事情了，但还是想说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。有什么问题都可以在下方留言跟我说。我是 Ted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